谁大中午的把我鞋还偷去了呢？这轮胎又来了，这鞋你说这整哪去了呢？这鞋呀、啊，这谁这么缺德呢？这鞋就给你偷跑了。出去，天老爷，你咋来了呢？我正找你呢、啊。老板，咋的了？我丢这鞋是被你给我偷去了，赶紧给我还回来呀、啊！我没拿呀。那你没拿，你帮我找回来行吗？我可以帮你找，不过要给我50块酬劳。行，你闻一下我脚上气味，你去给我找去吧，不差这俩钱。你别笑。我闻啥味呢？你脚太臭了，钱我不要了。别的呀，别走啊！我给你加钱100块。行吧，你等等我。老弟，你帮忙闻闻老板的脚，然后找下鞋子，我给你50块。50块钱呀？好。闻吧，老弟。钱我们不赚了，但是我兄弟被你熏晕了，得赔个50的工伤费。哦吼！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这脚啊太有劲了。我说你拿50块钱，你快领你兄弟看看病去吧。辛苦了兄弟。这啥玩意儿？你说鞋没找着又搭50。再一个，我鞋呢？